大家好，我是张叔。我们今天又整火锅喽。今天把幺妹儿和小妹都带着你哦，还去端点菜多噻。叔伯，我把你老三娘给你带下去哈。好嘛，把你先。兄弟，我们菜买好嘛就行。走一路爷，你看今天是熟肉嘞，有点消极了。幺妹儿，阿姨在你家吃。哦，你吃不香了，来，快点，快点。像你妈儿，她直接就喊表叔娘了嘛，喊啥子幺妹儿啊，喊爷，哎，不当好笑啊。啊，幺妹儿，老三爷好了，你先吃哈。来哇，妹妹，老三爷整你粥来嘛，小丽，你喜欢吃的皮皮虾，鱿鱼须须，哦，还有那个三两牛丸，来嘛，我是给你两两羊肉，先冷到，等一下我给你剥虾虾哈，把它烫到先。先把牛筋和泥鳅那些下到里头。哎，我也倒点蔬菜，搞墨鱼跟那个先泡一下，先墨鱼吃出来的味道。那个是冬菜吧，就不是啥子菜了哈。说不来了。来嘛，剥好了。吃嘛，还有点肉，还有点肉。来吧，蒸鱿鱼须子喽。这个毛肚和鱿鱼是合着吃，嗯，来吧，红妹，快吃哈。那是要整块排骨，最近二师兄呢太贵了，吃不起，跑到那里来打牙祭。嗯，来把车。来，小丽，表叔娘请你喝可乐哈，你要帮我把丝袜监督好哈，以后啥子发小啊、小花呀那些嘞，你要跟我报告哈。哦。哎，必须的，表叔娘。哎呀，的谢谢表叔娘，我的一件可乐。哎呀，现在吃个饭都不安心呀、啊。小丽啊，你是听表叔的吗，还是听哪个的嘛？表叔娘，两件可乐。
来吧，妹妹，坦白他们去。现在实话实说，我们准备了，有人监视了，伙计。没得。没烫过嘞。来，十娃，你老三也好了，给你念念哈。我妹子给你两个虾子，金银都两不起嘞，来嘛，说实的嘛，长胖点。表叔。啊。你们是不是要逼到我去找个男朋友，天天在我那儿撒狗粮？这么大了，还不嫁，要得吗？你觉得我表姐养得起吗？大哥不说二哥啊。少喝点就好，我在的时候我就允许你多喝点儿，我不在的时候你少喝点哈，平常时间。都听你的。看嘛，我就说我表叔二哥是怕的嘛。来，小叶，表叔娘子给你留点菜吧。来吧，妹妹，我跟幺妹儿我们来慢慢吃，来，我接吧，来嘛，好强，少喝点哈。